家好啊，好房子来了，这套房子是不是不错？看这个装修，这是一个大公海岸的一个步梯的5层，客厅带空调，沙发保持的都非常的新。然后这房子是个大2居哈，南北通透。有单独的餐厅的位置，冰箱，卫生也是很干净。这个厨房特别的大，有没有喜欢这种大厨房的？天然气入户哈。这个大公海岸小区呢，出行也是非常的方便。从小区出去呢，有一个家家悦超市，属于是银滩最大的超市吧。去海边是不远的，出小区就是海边，位置是非常的好哈，而且这个楼层也是可以的，是一个步梯的5层，也不是太高。卫生间都是带窗的，热水器、洗衣机都是新的啊，洗衣机也挺新的。2个卧室，这是南向的卧室，1.8米、2米的大床。整个的装修风格是不错的哈，2屋都是内嵌式的衣柜，房子都做好的。这是北向的一个小床，北向这个床应该也是1.8米、2米的，也有一个衣柜。这个小房真的不错哈。而且价位也是非常的好哈，4500块钱，有没有喜欢的？喜欢的就赶紧联系我吧，干干净净。好了，就跟大家介绍到这儿，如果有喜欢的就联系我哈。